懶人基金如何幫你合理投資？預設投資策略，又叫懶人基金，係由兩個混合資產基金組成，核心累積基金同埋65歲後基金。喺核心累積基金入面，大約60%會投資喺環球股票，投資風險同回報都會比較高。剩低嘅40%就會投資喺風險較低嘅環球債券。至於65歲後基金，則以穩健投資為主，投資喺環球股票嘅部分大約只佔20%，其餘80%就會投資喺環球債券。由50歲開始，基金組合比例會根據年齡自動調整，逐步降低投資風險。50歲前，所有資產投資於核心累積基金；50到64歲，每年逐步減持核心累積基金約6.7%，同時增持65歲後基金，去到64歲後，所有資產都會投資喺65歲後基金。呢種策略唔單止可以分散投資於環球市場，仲設有收費上限。因此，呢類懶人基金提供咗一種方便又風險可控嘅投資選擇。